主料，西红柿三个，鸡蛋两个，辅料盐、油、蒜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西红柿洗干净，切片，鸡蛋打散，加一点点盐，锅中加水，烧开，放几粒蒜末，水开后，倒入西红柿，大火煮，西红柿煮至皮与肉分开的状态，即可倒入打散的鸡蛋，轻轻搅拌，继续大火，煮2分钟，加盐调味，即可出锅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